了一个没有人的旷野，然后下雨啦。在旅行中，计划永远赶不上变化。内蒙古的包头，这个从未出现在我旅行计划中的城市，而此刻，我居然带着小鸟正在包头的城中草原里骑车。人生总是会发生很多你意想不到的事情。原来包头就是蒙语里包克图的谐音，意思是有鹿的地方。我们家小花和小草也是有生以来第一次看到鹿，小草瞪大了好奇的眼睛，可没想到鹿更好奇小鸟。这群小鹿都被我小鸟的叫声吸引了，它们都往鸟那边走，那里并没有人，只有我的小鸟。我也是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的接触到小鹿，为了和小鹿搞好关系，提前去超市买了好吃的娃娃菜，带去给小鹿们一顿投喂。鹿园里面还养了一群大白鹅，所以也顺带投喂了一下它们。现在一般动物园都是不允许投喂的，没想到包头这个鹿园这么好，允许大家带菜来喂动物。最幸运的是，我居然看到了出生没多久的小鹿，鹿妈妈还在帮它舔毛，虽然不能摸摸，但是能这么近距离的看到已经很满足了。在外面玩了一天，小鸟一回酒店就大口干饭，接下来2小只就靠在一起贴贴磨嘴嘴，慢慢就睡着了。第二天我们继续出发，一路向西。我们现在前面是一个收费站，然后我看了一下地图，这里是一条河。过了这个收费站呢，我们就到达鄂尔多斯了。但我们今天的目的地并不是鄂尔多斯，而是路过，直接往左下方去到鄂多克旗，因为这个方向离甘肃更近。如果去鄂尔多斯呢，我们就要转一个大圈。我们现在开的这条路叫乌曼线，在 S211 公路上。好不容易现在没有太阳了，因为天上飘满了乌云，不知道这会不会下雨。给大家看看外面，开到了一个没有人的旷野，然后下雨啦。我们在雨中开了大约10分钟，就到了一个没有雨的地方，但天呢依然是阴天。现在又开到沙漠里来了，非常漂亮。哇，乌云就在我们身后啊，还有打雷的声音。那边都是沙漠。咱们2个小家伙，我上下车或者开门关门，他俩现在都非常的淡定，也没有要出去，对不？因为他们知道车里是最安全的，是不是啊？要睡着了，小花。小鸟困了，肚子也吃饱了。小草的肚子鼓好大呀！一下雨，小鸟就睡得特别香。在路上跑得那么快，我们小花也就剩脖子上那一点地方需要长毛了，肚子上的毛明显长了好多，比我出来的第一天简直多太多了。然后里面还在长新的羽管。看，就是这一块，这个风沙呀，把这个路弄得都不知道往哪开了。突然刮好大的风。咱们2只小鸟啊，大家都说是见过世面的小鸟。其实他们见的最大的世面，并不是去了那么多的景区，而是经历了各种在家里没有办法遭遇的问题。你看，比如现在这种特别颠簸的环境，特别大的噪音，以及外面刮风刮沙尘的这种天气，对他们来说都是很大的挑战。咦，但我们小鸟都成功的适应了，也不晕车，也没有任何状况。哎呦，表扬你呢！而且还长胖了，对不对？我们观众朋友都说我们小鸟长胖了，毛也长好了。现在应该到了另外一个村子啊，导航上看不见名字，但是很明显有一些标语，应该是个村道。给大家看看，
同一个地方，乌云跟晴天，你看乌云的边界就在那儿。我现在站的地方还是在下雨，但是待会儿我们开到前面去就没雨了。往前走，迎来的是一片非常美丽的旷野，再加上这个天气刚刚雨过天晴，给人感觉非常的舒服。这个时候我真想停车下去走走，但慢慢的天空又飘起雨来。我们一路向前，过了收费站就抵达了一个新的小镇。后来我才知道这个地方叫杭锦旗。现在是下午5点钟，距离开到鄂多克旗还有2个小时，也就是7点才能到。刚才在那个烂路上耽误了太多的时间啊！正好我现在路过了一个小镇，看地图呢，这个地方叫做悉尼镇。这小镇子不大，但是有一些民居，然后收费站什么的，所以我今天晚上就在这里过夜好了，在这里休息一晚，然后明天再出发。